北京时间三日，在东京奥运会女子平衡木决赛中，中国选手管晨晨以 14.633 分夺得冠军，这是中国代表团本届奥运会的第32金。另一位中国选手唐倩静获得第二。管晨晨2004年9月出生，2012年由宁波体育运动学校输送至浙江省队，2017年入选国家体操队。管晨晨在平衡木上的竞争力就是难度分，最后这次国家队选拔赛上，他以 6.8 分的高难度成套动作获得平衡木第一名。另外他的跳马项目也比较强，这两个项目是他的主项。陈东说，高难度正是管晨晨的优势所在，国家队让他出征当然是对他期望值比较高，特别是平衡木项目。6.8 分的高难度成套动作是什么概念？简单的说，这就是平衡木项目上目前的世界顶尖难度动作。中国体操女队有五名平衡木好手，理论最高难度都接近 6.5 分或在 6.5 分以上，其中管晨晨完成过的最高难度动作难度分可达到 7.1， 首屈一指。她在去年全国锦标赛上完成过 7.1 分高难度成套动作，国家队队内测试也发挥稳定，这正是国家队选择管晨晨出战的原因。这个年仅16岁的湖北小姑娘在奥运赛场上以超高难度 6.6 成套极高的完成度献上了自己的演出。平衡木上管晨晨一直表情严肃，得知拿到了金牌还在发懵的她被年长一点的唐倩静一把抱在怀里赛后管晨晨说，从没有想过和名将拜尔斯竞争，做好自己是获胜的秘诀。作为一名体操新人，管晨晨实在是新的不能再新了，在国际体联的官网上根本查不到他的比赛经历。稍显稚嫩的他在领奖时还是有些紧张，戴上金牌之前反复整理着自己的衣服，局促得可可爱爱。浙江省体操队总教练陈红表示，晨晨在女子体操运动员中属于大心脏类型，面对大事非常沉稳，但平时也是个活泼的小姑娘。